海贼王里那些不太靠谱的爹，耶稣布在乌索普蹒跚学步的时候，响应海贼旗的召唤，撇家舍业跟香克斯出海。虽然为了冒险而活，但时刻惦记自己有个儿子。酒过三巡就搂上村里的年轻人，不厌其烦地说起跟路飞同岁的儿子，以至于脸盲的路飞第一次见面就认出了乌索普，还说跟耶稣布长得一模一样。按照路飞的识别系统，这里应该是指香肠嘴。乌索普颜值最扛打的一部分来自于母亲班奇娜。虽然耶稣布不管不顾追寻梦想，但母子俩都感到无比骄傲。乌索普不仅在颜值上专挑突出的特点靠拢，也继承了耶稣布的狙击天赋，立志要成为勇敢的海上战士。耶稣布看到儿子的成绩单，也是倍感欣慰。罗杰是先立业后成家，解散了海贼团之后，在有限的生命里找到了真爱，紧赶慢赶完成了人生大事。艾斯还没有出生，罗杰就主动向海军自首，开启了大海贼时代。临行前把未出生的孩子托付给卡普，人品是一方面，海军英雄无疑是坚强的后盾。为什么没有托付给雷利，一个输光了能卖自己的人？你细品，就是没想到卡普让艾斯管他叫爷爷。卡普这边还有个亲孙子要带，龙也是只管生不管养，早早的就把路飞扔给了卡普，跑去闹革命，推翻世界政府。自己的儿子不养，捡别人的儿子来养，还培养得十分出色。对于路飞，龙也不是完全不管不顾，他支持路飞追求自己的梦想，只不过是让路飞把自己的童年经历了一遍，为了梦想或事业缺席孩子的教育，这多少可以理解。但山治的父亲是真的渣，为了振兴文斯莫克家族，不惜改造自己的孩子，强行把老婆拖进手术室。索拉为了阻止加治的野心，喝下能够影响血统因子的药物，4胞胎中只有山治是普通人，唯一一个跟加治发色一样的，加治却不把他当儿子，他需要的是战士。吊车尾一样的山治是他眼里的失败品，就算山治遭遇其他兄弟的霸凌，向父亲求救，加治也视若无睹，认为山治没有值得他养的价值，是文斯莫克一族的耻辱。最后干脆直接办了葬礼，把山治关起来一了百了，跟人沾边的事情是不打算干了。人性倒也没有完全泯灭，至少山治吃的还行。山治逃跑的时候也没有横加阻挠，全当眼不见为净。但是不准山治对外说是自己的儿子，不想给自己的人生留下污点。到了需要联姻的时候，不想为了家族利益牺牲自己的宝贝儿子，就把山治当成活祭品，还用哲普的性命威胁山治，没有给山治留下一点好的回忆。作为一个父亲，有考虑过山治的感受吗？隔壁白胡子作为海贼对财宝不感兴趣，只想当爸爸，用他的名字在海上尽情的闹，修100次船根本不算什么，就算是愚蠢的孩子也一视同仁，这才是一个父亲该有的样子。